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这里是凉山金九挖机培训。今天看一下河南濮阳的小伙开槽，这小伙子开的还不错，非常的有顺序。起点开好以后，都是一铲接着一铲挖过来的。开槽我们主要练的就是切边加挖平。像这种软土，切边的时候可以利用旋转的方式切，用旋转的方式切，必须要浅挖才能带得动。挖左边的边就往左带旋转，顺着线挖。挖右边的边就往右带旋转，顺着边挖。最主要的挖平找平一定要顺着一个平面挖过来。这小伙子挖的还挺不错，我们来给他个双击吧。